大家好，欢迎收看我游戏影片。我现在玩的游戏是 I Remember the Rain， 是我记得雨，我记得雨，是一个小品游戏啦。不好意思，输入法忘记用掉，嘿嘿，小品游戏啦，对吧？我玩看看吧，应该内容不长啦。小游戏一枚 ，Rain。RPR，可是还不错，我感觉上。一个人在开车，在雨天开车，干嘛突然？唉。It's funny the things you remember. I remember the rain. Thousands of tiny rays. 他记得那个雨有没有什么鬼啦？干！操 Keep back. Keep back. 那个，我还没看完呢，看。你们自己看啊，你们懂英文自己看。对啊，我要太久。跪地了，车祸吗？前面。I sat there, playing out the situations, the things I could have said and how I could have changed. Talk. 这主角来到医院了。什么啦？真讲一次。不好意思，我的英文烂到爆炸，还没看完，他妈的那个字幕就没了，干。Just have to wait like the rest of them. 干你那攻虾小朋友啦，这真等吗？不能讲话，也来了，自动化的嘛。I'm sorry， 就挂了是不是啊？对不起啊。Open the door， 是怎样？离我越来越远，可以跑步吗？不行。So long and good night， 很长的夜晚，这是一个很长的夜晚。然后他死掉了，来到了教堂。Talk to the woman。跟这个女人讲话。May your memories give you strength. 不好意思，真的。We live in the hearts of those we leave behind. 看您周深了。Do we really go to a better place? 这叫节哀的意思吗 How can you sum up someone's entire life in a single day? So many words I wanted to say. I spoke to them, and I said them to you. 啊，就这样结束了。这个一个游戏就结束了，完全没有翻译到什么，结束了。哎，李燕的干，李燕还继续骗笑哎。Open the TV， 可以开哎，开我就开。哎，这些其实场景都可以用嘛？我全部关起来，然后开个电视。干嘛大便？打开里面有东西。他该不要服毒自杀吧 ？Fuck to eat. You don't have to die. To be dead. 小品游戏啦，原谅我眼睛没那么快。I've learned to live without you, but still. 你们自己看啊，你们看懂了就自己看啊，因为我自己讲了来不及啊。应该是这里。That it was you standing here now. But it isn't like that, is it? I'd give it all for you if I could. 什么意思啊？
没了，真的没了，完全不知道玩三角，然后完全没有反应到任何一句话，真的是他妈的干！字幕太快了，当然神仙哦，妈的，当然就像留学生了，什么都马上看得到这样。字幕慢一点嘛。后面还有吗？ I remember the rain. 没了，就这样，极短篇，然后他妈的我一句都没有翻到，干，就这样结束了。啊，算了，反正没关系啊，看得懂人你可以看快一点，看英文是什么意思。然后我载点也会放在下面，然后你们有兴趣的人呢就去玩，不要怪我英文烂，好啦，这个游戏极短篇的游戏 I remember the rain 就到这里啦。我们下个游戏再见啦，大家拜拜。再强调一次，我真的不是故意的，真的字幕他妈的跑太快。